加在一起呢，一共有150个自贸区。United States, 250 free zones. 美国有250个自贸区。And all the zones in China. 对，以及这个最重要的就是中国的这个出口加工区啊，还有。